我们来从这边增加。如果你是影片题，我先问一下各位，平常如果你去 YouTube， 你觉得这个影片蛮不错的，你会怎么做？如果你在这边 YouTube 进来，你看到一段影片说，哎，不错的啊，比如说这里，对不对？ Apple Pay 要怎么做？好，这不是我们的哦，这是广告哦。假设你觉得你喜欢这个影片，好，请问你会怎么处理？啊？有看过啾啾鞋吗？啾啾鞋也讲的，他的影片点阅率很高嘛，对不对？那我问一下，如果你喜欢这个，你会怎么做？加到我的最爱。你还有这样我的最爱吗？啊？你还有这样我的最爱吗？最爱爱不完吧？这里可不可以新增？也可以嘛，就你自己准备好一些播放清单，好像我这边就很多嘛，播放清单很多。啊，除了这两个，有没有有些人会直接把网址复制起来，标题复制起来，然后就放到你的秘密基地里面？有的人会整理啊，会个别整理啊，对吧？甚至比如说你用 Evernote 啦，或者是微软那个 OneNote 笔记的那个，它是不是有扩充工具也可以直接加？好，那不管哪一个都可以。那么在我们在这个 OneNote 里面，你新增影片教材很单纯，就这样复制起来。而且我必须跟你讲，这还是慢的哦。我现在用的是标准方式而已哦。来，你看这边新增影片，对不对？你就把网址给他就好了。有没有发现标题有没有自动进来了？那你知道吗？说明也会跟着进来耶。还是你比较喜欢人工的，因为跑来跑去比较有运动感啊。因为这里抠一下就回来这里，啊再抠一下，都都都有没有？再抠一下再过去，反正切来切去有运动到嘛。所以它其实 OneNote 再增加还蛮方便的，就这样。而且它有个功能，今天很多时候，比如说我要给你看这段影片，可是我的重点也许是在第五分钟开始。那平常各位的话，你是不是要自己记得？那我是第五分钟开始，我要给你看，要自己快转。拍谁？烦恼不用，你可以告诉他，哎，这段影片其实我只想跟你讲的是这一段而已。这样你知道了吗？哦，就在这边。所以你指定好你的那个影片要看的时间，它就从这边播到这里，就会自动停了，就自动停了。那各位有没有看到题目？你们刚才有玩过的、啊，对不对？所以在这里按一下新增题目，你就告诉他你的题目是在第几分第几秒要出现。好，什么题目？你的答案是什么？要告诉人家哪一个才是正确解答，但是你可以复选，通常复选就会死光光，对不对？好，复选就比较难一点嘛，因为比较有不一样的排列组合啊，这样有了解了。所以你如果第一个做好了，你就第二个、第三个、第四个就继续下去，你的题目就可以继续下来了，好，就可以继续下来。那么有没有看到这里还有一个叫做完成指标？也就是说，他如果在看这个教材的时候，他必须要达到 98% 看完了，他才算过关。就是这个影片哈，预设是 98%， 所以你知道什么时候会被两个勾，绿色的勾跟有个人在跑的吧？哎，就是在这个地方，好，在这个地方。所以如果你好了，我就要储存，他连缩图都帮你准备好了，好，缩图都已经帮自动帮你抓好，这样影片会不会加进来了？但是我刚刚强调哦，这还是慢的哦。有更快的方法啊？要听看看更快的方法吗？当真？因为你看一下，我不知道各位看这个 YouTube 频道有没有遇过是属于播放清单的，就是说，哎，他可能就已经整理好播放清单，也许里面有五部影片，或者是十部影片或更多。那如果你全部都要，或者你要挑几个？你要加几次？
不要都不讲话嘛，现在是画面都没有在我这边嘛。你觉得你要加几次？是要加很多次？所以呢，我们刚才要讲这个扩充工具就可以派上用场，好吗？就在这里来看一下，你点它一下，你可以把你现在这个加进来，这个页签也可以加全部的页签。但是呢，我先找那个哈，我先讲单一个的。如果我只要这一个，你看我点一下加，有没有这些都进来了？而且还可以先改。好的，你就告诉他我要放在哪个地方，有没有？这样就进去了。好，假设我放在人文社会储存，这样就进去了。那我们来看啾啾鞋应该有播放清单。OK， 这里有播放清单。因为它冷知识很多，还蛮好玩的嘛。好，我们看这个纠读，这是播放清单，一样按这里加入这一页，有没有自己挑？自己挑哪一段影片你要的，是不是一次就加进去了？储存，啊，你有看进吗？来看一下这里到底有没有，你可以重新整理一下哈。有没有全部进来？所以整理教材会很慢吗？不会啊，尤其是这种影片题很快。你千万不要觉得说人工，现在人工比较天然，有没有啊？比较贵你就用人工的，这种用自动的比较快，所以整理教材快很多哦，快很多。当然唯一要设定的就是我们刚刚讲的，如果你的是什么，你有指定那个起始起点跟终点的，那你就要个别设，因为每段影片都不一样。好，这是第一个。那么另外呢，我们来看看，如果你用过了这个之后，我们这个收起来。你看，我新增如果是来自一般的网页，可不可以？当然可以啊。比如说，哎，这一页你觉得可以，你一样把网址复制一下。好，我就来这里新增网页，你把网址贴进去，它会一样会自动帮你抓标题。有没有？但是呢，有的网页可以被砍入，有的不行。所以如果像这一页它不能被砍入的，可能就会出现这样的情形。可是呢，在 OneNote 里面用的时候，它会告诉你说，哎，很抱歉，因为这个不能被我放在我的页面里面，你可以点这个直接连过去。当然有些时候开这个会有用，相容模式，好，所以不一定。那原则上是像这样，那一样的，也因为是网页，所以他就没办法看到百分之多少，就是用分钟的，哦，就是哎，你可能大概在这边看多了多久，我当作是过关。那你有没有想过，如果你的是你自己的讲义，我们刚刚的都是已经公开的啊 ，YouTube 的影片啊，或者是公开的网页，可是今天如果你的文件是你自己专属的。那你又不想要说我要上课我就得先传到 YouTube， 对，或变成写一个部落格，写一个 FB， 那怎么办？你放在云端一点也通，好吗？所以我们从这边，你看从这里一样是网页，各位有没有看到一个你很熟悉的图？这是什么图？是不是从云端一点一样哦？拍谁哦？访客请在外面等着就好了，访客不能用这个功能，因为呢，你第一次用的时候呢，要绑定跟你的 Google 账号嘛。你可以那个哦，比如说你用 FB 登录或者用 Hamail 的雅虎的账号登录，但是你来这边绑定你 Google 账号可以。你可以从右上角这边，有没有发现这有个叫做管理云端服务？这边就是跟你的云端也绑在一起，哦，所以你可以来这边做设定，哦，来这边做设定。当然，你也可以随时变更或取消。好，就是变更或取消。那么你有设定过的时候，我一按，它就会把你的云端也打开。各位还记不记得我们刚交作业的时候，只要云端也能够预览的，是不是全部都可以看？所以如果你有 PDF， 哎，我们白板也可以放哦。你看我把白板放进来，有没有？哇，去背大师，旧语同学。小哥对你有这么深远的影响，刚刚忘记先看一下才放。
所以你也可以在里面试不到，人家就可以直接用了。你了解我意思吗？只要能够辨识，哎，我就可以放在里面呢、啊。所以我们才说，哎，OneNote 它的好处，因为它跟云端也整合在一起。所以你那些东西，不管你是 Office 文件有没有转换成 Google 文件，都可以直接预览，当教材没差嘛，对不对？哦，看正常就可以了。这样有没有比较了解了？知道怎么做自己的教材了吗？最后一个要提醒大家，很多人做到这边以为就万事 OK， 拍谁？上面有一个发布，如果你有变更或者有新增，记得按发布，因为你现在在草稿中，这样了解？好、哦，所以一定要做这个动作哦，按下去，这样你的教材才可以在别的地方使用，好、哦，才可以在别的地方使用。当然，如果你跟别的朋友比较好一点的，可以怎么样？你知道吗？你也可以把这个，假设我不想公开嘛，对不对？啊，如果想不开就按下去嘛，这样就公开了，不想公开就关起来。好，你如果说你不想公开，但是又希望朋友可以互相交流，你可以把这个汇出，那他就可以用汇入的方式去产生怎么样新的课程，这样清楚吗？好，这里有一个汇出，有没有？直接下载就好，你就可以再汇入一个。这样课程的部分有没有问题？会不会做了？给各位试看看，好不好？你可以先从我们刚刚讲的用订阅的方式开始，订别人的也可以嘛，啊，建自己的也可以。你先完成两个，等一下呢，我们来建自己群组的时候，你就会发现这样比较好用。好，不然你都老是拿没有东西，你在群组就比较难做。OK， 先给设计师一下咯。